前身着干净休闲的衬衫牛仔裤，携女儿现身北京机场。女儿身着 T 恤长裙，甜美可人，自己拉着行李，看起来超懂事。母女两人穿得颇有亲子装的感觉，看上去好温馨。2009年8月28日，夏雨和袁泉登记结婚，两人的女儿今年已经7岁了。看到乖巧的女儿，网友们纷纷评论道：“一家子大长腿，夫妻两个都是杠杠的演技派，赞！”夏雨和袁泉是两个非常低调的演员，两人虽然已经恋爱10多年了，结婚8年，但是近几年很少传出两人的八卦消息，导致起气照片一出，还有网友惊叹道：“天哪，原来女神已经结婚生子了，女儿都这么大了。”